我是林燕老师，今天我们开始学拼音啦。今天是多少课呢？第30课啦。11月12号，周四，老师说过的，周四是口语啊。星期四，老师也说过的，星期四是书面语啊。好的，今天我们开始学拼音了。之前有个同学问老师，你为什么不教拼音呢？老师说，我答应你啦，因为你想学嘛，对吧？应该还有很多同学想要学拼音。好，今天就是我们的拼音第一课，从最开始的三个元音开始学。第一个是什么呢？啊，一张嘴是这样的，发的声音比较大哦。这个就是啊。第二个呢是窝，窝，看老师的嘴，窝，窝。下一张嘴里含了一个乒乓球，窝，窝。第三个呢？声音在这里，声音在这里，声音在嗓子眼这里发出来，就是今天我们学的啊，窝，啊，窝，我可以用汉字来让你觉得这三个字母更形象一点，也更容易记住一点。什么汉字呢？啊，我们平常，想表达吃惊的表情和感叹的表情的时候，我们说啊。声啊，啊，然后呢，还有三声啊，原来你也在这里啊，还有呢，啊，啊，四声就是很吃惊的样子，啊，啊，看，很吃惊的样子，啊，然后呢，啊，啊，不是很吃惊的样子，啊，我明白了。窝呢，我们有一个对应的字啊，窝。通常呢，我们是说
公鸡在早晨的时候，它说：“喔喔喔。”喔喔喔喔喔，不是公鸡发出来的声音，是人类在表示感叹的时候发出来的声音。然后，哇哇哇哇，这个是公鸡发出来的是这个三声啊。哇哇哇，然后呢，第三个元音，声音在这里发得很短促，不是很靠后，声音比较清晰，汉语的发音比较清晰短促，音节分明，我们用一个常用的字啊，就是我们肚子饿啦，我今天很饿，就是这个饿。开始了解汉语的拼音以及发声，一声、二声、三声、四声之后，我们的字母在拼音组合的时候都会带上一个声调，如果没有声调，我们就没有办法表明我们说的是哪一个字。好，啊，一声在哪里？在这。啊，诶，二声没有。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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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两个四声，对吧？三四声，我们通常是在这里再写一下啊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一声平，是平的啊，二声。扬，挑起来的，三声折，先下来再上去，四声下，四声是往下下，对吧？能明白这个字的意思吗？平，你看，平这样走，二声扬起来，三声折，先下后上，四声下，好。看明白了吗？这个是
声音，一声平，二声扬，三声折，先下后上，四声下，明白了吗？好，我们现在要给我们的这个元音啊标一个一声，你看它是一声嘛。然后呢，这个公鸡的喔喔喔，三声喔喔喔。然后呢，我很饿，肚子很饿，四声。这就是我们今天学的最开始的三个元音啊。如果在拼音格子里写的时候是怎么样的呢？是老师画一下四线三格，写到中间的这条线里四分之三的圆，然后竖小弯就是啊。然后窝呢，四线三格，写到中间是一个很圆的圆，就是窝。然后呢，四线三格，也写到中间，就是好，这就是我们拼音的最开始的三个元音啊。喔，很清楚的把它发出来。对应的汉字，我们看到了对应的汉字啊。你是一个很棒的学生呐、喔喔喔，公鸡叫了，起床啦，做一个好学生，今天要起床去上学，去工作。对，我们是已经工作的人，我们要听到公鸡叫喔喔喔，我们要起床去工作。工作了大半天啦，我肚子饿啦，肚子饿啦，饿。这就是我们今天学的啊、喔、三个元音。然后呢，我们第一次了解到了声调，一声平，二声扬，三声折，四声下。好，记住了吗？这是第一课啊，我们开启了学习拼音之路。那么之后，如果标有拼音的汉字，你就可以读出来了，慢慢再理解它的意思，对吗？希望能让你提起对学习汉语的信心和勇气啊！好，今天的课呢，我们就上到这里了。如果你对林燕老师的课感到非常满意，那么一定不要忘了看看屏幕右下角，给林燕老师一个订阅，林燕老师会非常开心的。之后也会给大家附上PPT 的文字版的内容，以及朗诵的一首非常优美的散文，还有作业。
作业啊。好，一定不要忘了。今天的课我们就上到这里了。再见，我们下节课再见。在一个很偏远的地方租房子做生意，城里的房子是租不起的。但有一个问题是，如果要到一个很偏远的地方去，就必须得雇大车进行长途搬家。当时我们所有的钱也只够用来雇一辆车了。雇了车的话，到了地方又哪来的钱租房子，真让人恼火。为此我们想了很多办法，最后终于聪明地下了决定。首先，我们要去的地方一定要房租便宜，其次房东一定要是个司机，自己开车来接我们。就这样，我们来到了卡乌图。真远啊，我第一次去时穿过了好大一片戈壁滩，又在群山中没完没了的穿行。我在车厢里东倒西歪的打着瞌睡，什么时候到都不知道，那个司机也不叫醒我，到地方了就自个儿悄悄溜了，等回来时一身酒气。卡乌图小镇不大，只有一个十字路口，由此路口延伸出去的四条小马路不到50米就没了。这50米半径的范围内就是卡乌图最热闹的商业区，好几家小商店、小饭馆、漂亮姑娘开的理发店，还有粮油店。但是站在十字路口放眼四望，马路上空空荡荡，所有店铺的门虽然敞着，但半天都不见有人进出。我们是来这里开裁缝店的，可是这里已经有裁缝店了。由于是老店的缘故，生意看起来很不错，布也多，花花绿绿挂满了一面墙。开店的女老板还带了好几个徒弟，推门进去，满屋子踩缝纫机的啪嗒啪嗒声。整顿好新家后的第二天，我妈就跑去那家店串门子，
假假的对人家问候了一番，回来心里就有底了。什么嘛，那哪是在做衣服，根本就是缝麻袋。我亲眼看到他们是这样裁裤子的，先从布上裁下来两个长方形，再在长方形一侧估计着剪掉两个弯就成了，然后交代给徒弟们，腰一定要做够2尺6，臀围越大越好，膝盖那儿窄一点，裤脚大小看着办。我妈那个乐呀，但脸面上还是做出谦虚和气的神情，满意的告辞了。在城市里，尤其是大城市里，裁缝和裁缝店越来越少了，最常看到的裁缝们只在商场的楼梯间和走廊拐角处支一个小摊位，挂一块锁裤边织补换拉链的小牌子。现在谁还去裁缝那里扯布做衣服啊？店里买来的又便宜又有款，在城乡结合部成衣批发加工的小作坊，东一家西一家，到处都是。工业裁缝机的马达通宵达旦的轰鸣，三四个人一个晚上就可以弄出上百套一模一样的流行服饰，就更别说大厂家大公司了。但是那些大街上匆匆忙忙走着的人们，真的需要那么多的衣服吗？衣服的大潮汹涌进入人群，一场又一场的流行，最后产生的恐怕只有一堆又一堆的垃圾吧。但在我们偏远的喀乌图，生活氛围迥然不同，流行真是毫无用处。比如裤子吧，现在的裤子普遍裆浅臀窄腰低，穿上怎么干活呀？衣服也太不像话了，男装弄得跟女装似的，女装又跟童装似的。这是游牧地区，人们体格普遍高大宽厚，再加上常年的繁重劳动和传统统一的饮食习惯，很多人的身体都有着不同程度的变形，特体比较多，胸宽肩窄的，腰粗臀细的，凸肚的，驼背的，斜肩的，也只有量身定做的衣服才能穿得平展。裁缝这个单门独户的行当，到了今天仍然还在继续流行，可能是因为总是有那么一些地方的一些人仍生活在不曾改变之中吧。你是